月了，你看看特别活泼啊，吃的也是非常的肥。来，过来来，来，来看看你吧，毛质摸着超舒服、超软的，你瞅瞅，你看这么小的，你看，飞机耳啊，你看还，哎呀，老可爱了，你瞅瞅。吃的很肥啊！你看它胸前毛的白度，到时候长啊会越来越白。现在才3个月嘛，你看，还尾巴摇的。你瞅瞅这一只，过来，这一只一直在我身旁转啊！哎呀，这个抢镜，非得让抱它，吃醋了，你瞅瞅。等会儿抱。好了，看看这一只。哎呀！你先一边，来看看这个。哎呀，你瞅瞅这个真的是抢镜啊！一边，你看看它，也是长得非常漂亮的啊！你看这头扬的特别高啊，特别傲的一只，你看，脸啊特别圆，包子脸。它们2个的毛色的话都是非常漂亮的，就属于这种赤红色的。你看这个毛色，特别好看啊！小耳朵，你看这个狗，哎呀，来。这个真的是太会抢镜了啊！都不让你抱它们，过来，活泼的不得了，嘿，太活泼了。到时候咱们会每隔1个月记录一下它的成长，慢慢的啊，它会越蜕越漂亮的。看看现在都已经很漂亮了啊！好了，大家跟着我的镜头去看一下我们家即将满月的那一窝小柴犬，走吧。你看这3只啊，这2个吃柴的睡觉，你看这还在打着哈哈啊。咱们拿起来一只来看看，这3只它们的颜值高不高啊？来，嘿，看看，这是一个闷啊，你看，脸儿啊特别干净，你看看，现在这个腮也出来了啊，毛色的话也是属于那种赤红色的。随着它年龄增长啊，慢慢的，包括它胸前这个毛的白度呀，都会越来越白。脸你看，非常干净的，耳朵特别小，耳朵片你看一丢丢，长得还是非常漂亮的啊，遗传基因还是非常到位的。整体来说，这一只还是不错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话，视频就先拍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。